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厚利贸易股份有限公司新竹营业所陈威武，今天要为各位来介绍智能通讯型驱动器 SU 系列。那现在来为各位介绍泰益马达的通讯产品线。泰益马达的通讯产品线有相容于 Modbus RTU 的定位型调速马达 AION 系列，那还有无刷类的 BU、SBU、DBU 系列，跟步进类的 P502S、SU 系列，还有支援 eCircuit 的 SDE 系列。那今天要为各位来介绍 SU 系列这个产品的那个说明。那首先 SU 系列的产品规格，它的型号有 SU22HD 跟 SU24HD， 那分别的输出电流为2安培跟4安培，这个是可以做调整的。那输入电源有 DC24伏特，那电流最大电流的部分分别是3安培跟6安培。那它的计时方式，也就是它的解析度，它有200到51200可以做切换。那信号输入方式，它拥有了 Modbus RTU 的输入与输出界面， Photocover 的输入界面跟 OpenCollect 的输出界面。以上是 SU 产品的规格介绍。那来介绍 SU 产品的特点。首先，它拥有业界首创的智能模式，只要简单的输入时间跟脉波，它就可以达到定位速度的需求。所以也就是说，不用需要复杂的计算程式，让没使用过步进马达的人，他也可以容易的上手。那它有 Modbus RTU 的通讯协定，其中拥有了速度模式跟定位模式，让本身内含脉波可以直接来控制步进马达。省配线、省成本也是它的优势之一。就它本身具备的多轴控制，还有参数设定，那可以省掉配线的时间，也可以省掉 PERS 模组和走卡的成本。它拥有的8段记忆，这个8段记忆本身有8段位置、速度、方向、加减速，还有定位时间可以来做操作。那最后还有 N-Ready 的信号输出。这个部分的话，就是说，当你马达它的动作完成后，它会有一个定位完成的信号输出，让你可以来检知说动作已经达成了，它可以看是否执行下一段动作这样。那以上是 SU 的特点。那 SU 拥有保护机制，它拥有的 Alarm 保护，在驱动器过温度或者是马达线圈异常的输出的时候，在红灯的部分，这个 Alarm 灯的部分会跳警报。另外还拥有了正逆转极限输入接点的方式，它可以保护机构避免有撞击的问题产生。那在速度模式的部分的话，这里可以看到它的设定，它有启动、停止、转速调整、正逆转、加减速时间，这是速度模式上的基本控制。那在功能的部分的话，在 Mode 的部分，它的 Mode 模式选择1，则是速度模式。那 Run 的部分则是停止跟运转。那 A、D 分别代表为加减速时间，它的设定单位为 0.01 秒，然后范围是1至1500，也就是说在 0.01 秒到15秒的范围内可以做调整。那速度的部分的话，范围是1至1000 RPM， 可以做调整。DIR 的部分则是控制马达的正转跟逆转。这是速度模式的介绍。那在定位模式的介绍的话，它主要是比速度模式多了一个运转角度的设定方式。对，那在 Mode 的部分，模式一样选择0，是定位模式。那其他部分则是跟速度模式是一样的。那在最后有 PERS Low、PERS High， 这部分是设定
马达的脉冲数，它是运转的 pulse 低位跟运转的 pulse 高位。那还有一个 PO time， 这部分是定位完成的时间，也就是智能模式，它的范围是0到100，单位是 0.1 秒，也就是说 0.1 秒到10秒的范围内可以来做调整。那 resolution 就是它的解析度，它有0至8可以做调整，也可以从51200到200的这个范围内做任意的调整。那在使用一般驱动器、一般模式的驱动器，它的设定需要设定初速度、目标速度、Hertz 数跟斜率，才有办法完成一个步进马达的动作。而使用 SU 智能模式驱动器，它初速度的部分跟末速度部分不用设定，斜率也不用设定，只需输入 Hertz 数跟时间，则可以自行计算的速度。这种方式是非常容易上手的，你不需要输入很繁琐的参数，就可以来让没有使用过步进马达的人容易的上手。那这边有个小叮咛，就是 PO time 定位时间，它的智能模式，它只能在定位模式下使用，使用速度模式的部分是没有办法做使用的，这个部分要请大家注意一下。那现在是那个有奖征答的时间，在聊天室留言回答的前10名可以获得小礼物。那记得在会后问卷填写自己的 YouTube 名称。那现在来讲有奖征答的那个题目了，这非常简单，就是 SU 特点之一的智能模式，它只要输入什么和什么，即可达到定位速度的需求。这个前2页都有介绍到，请大家踊跃作答，有精美的小礼物会赠送。这个应该非常的简单，那我就来到下一页了。那 SU 它的与马达的搭配性广，它可以搭配任何的2项步进马达来使用，像 Bipolar 4线式跟 Unipolar 6线式的马达，它都能来搭配来做使用的。那其中要注意，就是搭配6线式马达的部分的话，它的2条抗线，它空接比较早通就可以来使用了。它只要4条线跟驱动器做相连，就可以来做搭配使用。SU 它也可以跟任意的上位来做连接，像人机界面、个人电脑、PLC、运动控制卡，它只要透过一条网通线，就可以与 SU 来做相连接，是非常的容易操作的。那在省成本、省空间这部分的话 ，SU 也是有相当大的帮助。那这边可以看得到，就是若机台有12轴 ，PLC 则要扩充12组脉冲模组，那 PC 的部分可能也需要12轴轴卡。对，那你可以看到就是12个驱动器跟12个马达，它则需要搭配12轴轴卡。对，那会增加很多成本，也占了电工箱的空间。那如果换上 SU 这个产品的话，你的 Hertz 模组这部分都不需要了，因为本身驱动器它就内含脉冲了，所以可以大幅度的节省了成本跟电工箱的空间，所以这是 SU 的相当大的优势。那在省配线这一块的话 ，SU 也是有相当大的便利性的。它一颗驱动器只需要使用1条网通线，就可以来搭配使用了。那它的最大连线台数可以达到247台，来做连接。那可以看得到，在 T 号1跟
的部分 switch 设3，跟最后一台的机号 switch 3的部分设on， 则可以做连接。那其他的中间的部分的话 ，switch 3的部分做 off， 那就可以完成连线的动作。对，这个部分也是非常的简易。那在抗干扰的部分的话，一般波及马达它的正转跟反转大部分为 Open Collect 的界面，也就是它是直流电压，比较容易受干扰。那如果你在多轴应用下的话，它会更容易有干扰的状况问题发生。这相信在用过波及马达的人都有遇到这个问题。对，那 SU 它是透过网路线送脉波，那它可以预防互相干扰的问题。这也是 SU 产品的特色之一。那现在来为各位介绍实际操作单方向连续运转的速度模式控制。那首先在第一步接线，它第一步的接线，它就是先接上24伏特的电源，在 CN2 的1、2角，然后第二步接上通讯 RS485 的通讯线，然后第三步接上马达的马达线 A 接17 A 坝接18 B 接19 B 坝接20，四条线只要接上去就可以完成一个接线的动作了。那第二步设定参数，在 Mode 模式部分的话设1，则是速度模式。那 V1 速度的部分设10 ，A1 设100 ，D1 设100，加减速时间各设100。那 DIR 的部分设0。那第三步让马达运转，将 Run 设为1。那此时马达将以 V1 10 RPM，DIR 0，正转，加减速1秒的时间持续来做运转。那第四步将马达停止，将 Run 设为0，此时马达将以减速时间1秒缓慢停止。那接下来由技术人员为大家做操作示范。大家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速度模式的测试。点进去。那速度模式的话，我们目前就是把 Mode 设成1，就是速度模式。那我们刚刚提到的，把速度0x04的暂存器设成10，然后加速时间0x02的加速设成100，那它单位是0.01秒的话，就是1秒。然后减速时间是0x03的暂存器，也是100，也是1秒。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Run 就是0x01的部分，按下就设1，然后这个时候马达就是会以加减速1秒的时间做启动。那现在再把 Run 设0的话，它就停止。那在你运转的时候，它同时也是可以去改变它的速度。它目前的最高速是可以到400。那它的加减速时间就是1秒。那我们现在可以把它的加减速时间的参数做一下修改。我们把加速时间设为1，然后减速时间一样是100。那这个动作就是我们加速是快的，然后停止的时候是慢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加速，它一下就到400，run 的时候400，然后我们要停止的时候按下把0x01设成0，它会有1秒的时间，马达才会停止。我们再看一次，加速是快的，然后停止是慢的。那我们把条件相反过来的话，就变成100，减速时间是1，这样就会变成我们加速是慢的，然后减速是快的。我们是慢慢加上去，然后在停止的时候是瞬间停的。看到马达是在这里。那我们把加速时间可以拉长2秒，就是
2秒的时间它才会到400，然后停止是瞬间停。那以上这个是我们速度模式的一个介绍，谢谢。好，那我们谢谢那个技术人员的说明。那接下来是实际操作2，也就是 SU 它的最大卖点——智能模式。首先要设定在定位模式它的定位时间的那控制。那第一步接线的方式跟速度模式是一模一样的，接上电源、通讯线跟马达线就可以了。那第二步设定参数，在 Mode 的模式设0，就是定位模式。那在第一步 ，BO time 的部分设30乘以 0.1 等于，也就是3秒。那在 Pulse Low 的部分的话，设1600。那1600的部分的话，是因为驱动器我们的解析度它是设成1600分割，所以也就是1600，1600是1转。那在减速时间的部分设0。那第3步将 Run 设1，边缘触发。那此时马达将以3秒的时间正时钟旋转360度。那接下来由技术人员为大家做操作示范。好，那我们现在再来看我们的智能模式的部分啊。那智能模式的话，主要就是定位时间的一个测试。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只要去改变我们的0x0A 跟0x09跟0x08的部分，那就是时间跟脉波哦。我们刚刚的有奖征答就是这个时间跟脉波的方式。那我现在马达的解析度就是设1600是1转。那我们以刚刚的范例就是360度的话就是1600。那3秒的话这边是设30。哦，这样就可以了。就是我用3秒钟的时间会转360度啊，我们就把它启动。好，再一次，就是3秒钟的时间转360度。那你如果说你需要比较多的圈数的话，我们可以跑10圈。哦，那就是16000。哦，16000就是我们马达会转10圈。那短一点，我们设20，它就是2秒。2秒的时间会跑10圈。那这个命令位置，我们可以先把它归零，可以看得比较清楚一点。哦，这个会跑到16000的位置。我们再一次。对，就是跑到我们的目标的位置，就是16000，然后是花2秒的时间。哦，你如果说要久一点的话，就是我们可以设最多是10秒，我们设8秒好了。8秒的时间会转10圈。那你可以看到，其实这边的话，它的速度就是会由我们 SU 的驱动器来帮你做换算。哦，那目前转2次，所以它是到32000。这里是显示它的速度了。哦，这边是大概是93 RPM 的部分，那是由我们驱动器内部去帮你做换算的。那它停止的时候，这个有一个讯号，就是 I'm ready 的讯号，就是代表它已经定位完成了的一个讯号，让你去做你设备要下一步的动作，去连续这个程式的部分。以上这个就是我们智能模式的一个介绍。哦，那谢谢技术人员为我们做的详细的介绍。这个智能模式也就是 SU 它的最大卖点之一，它是业界首创的，所以这个用起来是非常的好用。那接下来帮各位介绍一般模式。刚才用过智能模式以后，那接下来就是做一个一般模式的那个设定跟介绍。那首先在第一步一样，马达线、电源线、通讯线
跟马达线这3个部分做连接好以后，就可以来操作动作了。那在第2步的部分设定参数，那跟莫德模式一样设定0定位模式。那接下来是 V1 设定转速设10。那在 A1 跟 D1 加减速时间设100。那 DIR 方向的部分设0，跟 Pulse Low 的部分设1600。那第3步马达运转，将 Run 由0设为1边缘触发。那此时马达加以10 RPM 正时钟，加减速为1秒，旋转360度后自动停止。这是那个一般模式的设定。那现在由我们技术人员来为各位做一下示范。好，那我们现在来看到定位模式的设定啊，我们点进去。那定位模式的设定的参数就比刚刚智能模式的参数来得多，就是你需要设定它的速度、加速跟减速，还有 Pulse 哦，多了这几样的参数要设定。那我们以刚刚的范例就是10 RPM 1秒的时间，加减速都是1秒，这个设100，这个也是100。好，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0x04、0x02、0x03的话，就是以我们说明书它里面的暂存器的位置去做设定就可以。那我们 Pulse Low 的部分我们是设1600，那这样子就可以达到，就是我的目标速度是10 RPM， 加减速都是各1秒的时间，然后我们要转1圈。那设定完之后，我们可以 run 就是0x01的部分，把它设1。哦，那这时候它就是以10 RPM 的速度转360度。哦，我们看是，我们每一次都要把0x01设0跟1，它才会跑一次。哦，就是以10 RPM 的速度会转1圈这样子。对，那你如果说要更快的话，就是改变速度，我们改成改400。那我们要转的速度、转的位置，刚刚是1圈嘛，那我们20圈的话就是32000。20圈就是32000，然后加速时间我们拉长一点，我们把它设2秒，3秒好了。减速时间把它设1。哦，那这样就代表的意义就是说，我要跑400 RPM 的目标速度，不好意思，400 RPM 的目标速度，然后我加速时间是3秒，然后我减速时间是0.01秒。好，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跑的方式。3秒的时间会跑到400 RPM， 然后瞬间停是0.01秒。哦，那就是以刚刚20圈的位置。好，我们可以把它设成348。好，它的速度会比较快，我们把它相反过来，就变成加速时间是快的，然后减速时间是慢的。哦，就是加速快，减速慢。我们再跑一次，哦，瞬间到400 RPM， 停止的时候是慢慢3秒钟停止。好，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定位模式的一个基本上的介绍。那你的如果说这边命令位置的话要归零的话，我们这边有一个要注意的事项，就是它必须要在 stop 的时候，你才可以把命令位置去做归零的动作。好，以上这是我们定位模式的介绍。好，那谢谢技术人员为我们做那么详细的说明。那接下来就是为各位介绍那个 SU 产品，它有一些适用的场合。举个例子来说明，就是智能百叶窗。那它就是 SU， 它拥有储存8段位置、速度加减速、方向还有定位时间。
然后布迪马达它具备停止时的保持扭力、高精度定位跟高同步性，所以它可以适用在不同需求的情况下。那你只要直接设定好几个角度，就不需要再个别设定了。对，那最高可以设定8个角度。那像智能百叶窗这边就是它的示意图，它有设定四个角度来做一个控制。那第一张图就是抗紫外线的功能的话，它就是将布迪马达控制百叶窗的角度变成45度往下，那它则可以阻挡阳光的照入，让室内的部分的话，紫外线不会侵入。那将马达控制成0度，智能百叶窗关闭的状况下的话，就是外部如果有一些比较坚硬的物体，它百叶窗的部分它是能够来做一个阻挡的作用的，它拥有了防护功能。那在马达控制成90度的状况下的话，它则可以增加大幅度的那个室内外的空气流通，达成通风的效果。那在第4步，智能将保温的效果的话，将马达控制成45度往上，那则可以阻挡冷空气的侵入，达到室内保湿隔热的效果。那这个是智能百叶窗的功能示意图。那可以很简单的就用 SU 的4段模式来控制百叶窗的位置调整，这个是相当方便的，不用说写入很多复杂繁琐的程式来控制。那在产业应用方面的话，那 SU 产品的话也有用在金属研磨的加工业界的那个刀具的调整部分，还有面板检测段，它的视觉检测的那个对位调整，都可以使用到 SU 系列的产品。那相信还有更多产业会运用到 SU 这个智能模式这种优异的功能。那最后来为各位介绍 STD260 Ethercat 的通讯型驱动器。首先，它的规格，它的驱动电流有 0.1 到6安培。那电源电压的部分一样是 DC 20伏特。那在编码器解析度的部分的话，它有支援200到65535 Hz 每转。那资源协定的部分的话，它是支援 CAN Open Ethercat， 符合 CIA 402标准 Ethercat 的通信界面。那它的通讯界面双 RJ45， 还有通讯 LED 指示灯。那它的特点有，它支援的开闭回路的控制。那另外它具备的 Ethercat 的通讯方式，也就是它的通讯连线方式速度会更快。那在任意的4线式跟6线式安装面60 mm 以下的布迪马达，它都适用。那各厂牌2项布迪马达还有编码器，也都能来搭配性使用，所以它搭配性是相当的广。那共有4个 input， 还有2个 output 的节点可以做运用。那以上是 STD260 Ethercat 的通讯驱动器的介绍。那如果有需要更详细规格的话，可以跟我们公司厚利贸易股份有限公司的各营业所的业务人员做联系。